上到了现在太多人，人多危险，我们就离人群比较远一点，我们比较低调啦。啊，因为我们冲浪也都冲很久了，你现在看得到的大概不会比我们更久啊。最好的事情是因为外澳车站在这边，所以我坐火车就可以到。想在这边生活是可以冲浪近一点。今年52了，我想应该也是差不多一半了嘛。一半基本上我最多也是20-30年，所以基本上只是想走自己的路线，走自己的路线啊，就是过简单一点的生活。啊，因为冲浪第一，我又不喝酒，我又不抽烟，所以我只想简单一点，因为环境干净啊。因为这边你注意的是一些风景。你这个话哦，真的是一代玄机。那我先解释了，我现在就是人生最困难。我之前是开工厂，我在中央满工厂，到了现在高不成就低不就，所以我今年决定把公司给结束掉。所以我现在是人生最低潮，但是我选择在这边。所以我刚刚不是讲要过简单的生活。那早上起来有浪可以冲我们就冲了，那回去做点小工作，做点小事情，平常没事打打工兼差做一下，这样就过火了。对，它会紫滑。对，因为它虽然是油脂嘛，它油脂会有一点摩擦系数，大概就只是要摩擦系数的东西。因为它这种冲浪板是这样，它属于 fiber 嘛，玻璃纤维类型，所以它表面 finish 的时候，做完的时候它是光滑面。然后蜡因为不能在太阳光底下打，对，它打了会糊糊的，它就越来越糊。我是因为喜欢冲浪而去做冲浪板，是因为这个原因。但是那时候的做冲浪板是跟人家合作，就合股的状态。等到要自己做的时候，已经深陷泥沼了，一直累积下来，哇，不好意思，负债就变多了。负债变多了怎么办？那就要开始了。这时候人就是这样子哦，负债变多，他不是叫你不干哦，是我跟你讲，越压越大，不是吗？每个人负债哦，都有负债哦，但是到了最后都想赌一把。我也是啊，我又赌了一把。我原本的想象是说，我冲浪，我开一间工厂，然后做板子，我自己又可以自娱又可以娱乐。结果没想到，其实很难。我倒觉得就是说，这是一种过程。这个都是很内心的事情的，因为我们通常不会碰到这个，你说要去跟人家分享，我说老实话哈，假设我们去找随便找一个人分享，他的状况要是没有办法理解你的话，这个叫什么？这叫抱怨。内心为什么有的人内心的心结解不开，就是因为没有人愿意倾听。黑黑的有没有？那是涌浪的浪头，所以我们来找一个浪头下。这下去会很深吗？这基本上是这样子哦。海我们怎么看这个？起碎花的就是沙，就是浅，表示它地下已经变浅了。所以它这里有个问题，就是说外面那深不深？那外面越走越深。
教一个我们冲浪的手势啊，这样对不对？好的，这是我们的秘密学位。秘密学位。好 ，OK。出发啦，走啦，拜我是觉得以我来讲，我觉得我不是很低潮的人，就是说在各行各业里面低潮的人很多啦，但是实际上要是以我当范本，我觉得我还不够惨啦，真的啦，还有人更惨的啦，所以但是只是就是说我们在因为每个人的心灵寄托不一样啊，有的人是信神啊，有的人信什么，我们基本上我们的中心思想是在冲浪的。